点玩风，我是伟力。上周呢，体坛最重要的大事可以说是呢，都集中在 NBA 里哦。除了呢，金州勇士队整个赛季呢拿下了打破纪录的73胜之外呢，最重要的呢就是20年来呢效力于洛杉矶湖人队的 Kobe Bryant 了，最后一场的告别赛中呢拿下惊人的60分，率领呢球队呢逆转胜，也是呢正式了告别他的职场生涯了。那 2K 呢也打铁趁热宣布呢，下个赛季当中呢 NBA 的 2K17 呢以 Kobe Bryant 呢要做封面人物哦，让玩家们呢能继续呢扮演这个传奇的巨星哦。我们看本周的新 game 报道。SNK Playmore 当家格斗游戏最新作《拳皇 14》，这几个月来陆陆续续释出许多宣传影片，喜欢本系列的玩家是不是已经越看越手痒了呢？根据目前官方公布的消息，本作将会有50名角色参与这次的 KOF 大赛。除了2个月前公布过的名单之外，后续目前曝光的熟面孔包括了南镇霸主基斯、来自饿狼传说的唐葫芦、熟悉的跆拳道高手金以及龙虎之拳的板崎亮等人。既然是最新作，当然也要加入新角色咯。目前出现的有招式与鹰面类似的恐龙王，装备了机械意志的拳击手尼尔森以及巴西忍者班德拉斯等人。不过更多玩家期待的女性角色又有哪些人呢？新登场的是操作电力和磁力的少女希尔维与神秘的女性拳法家梁，过去是薄青嫂机台系列看板娘的秘密，如今也变成了正式的格斗角色。当然咯，超能力美少女雅典娜与人气最高的日本女忍者不知火舞统统都没有缺席哦。为了辅助新玩家的加入， SNK Playmore 宣布将会加入新的线上培训模式，让大家能够更快上手。算一算，目前公布了33名角色，还有17名选手正摩拳擦掌准备参战，有兴趣的玩家们一定要持续关注拳皇 14 的后续情报哦。经典第一人称射击游戏《毁灭战士》最新的4代在上周展开了为期3天的多人游戏测试，让玩家们抢先体验 Team Deathmatch 和 Warpath 两种模式，以及 Inferno 和 Heatwave 这2张地图。Team Deathmatch 相信大家都熟到不能再熟了，所有队员将分成2队，来场6对6的团体死斗，直到先获得75击杀数的队伍才能够获得胜利。Warpath 就比较特别喽，跟其他游戏的站点模式有点类似，不过在这里要占领的区域会沿着轨道绕着地图移动。为了获得胜利，玩家必须持续待在占领区域之内，防止敌人把控制权夺走。除此之外，4代也为游戏重新打造了多人游戏系统，玩家不仅可以在战斗前先选择好自己的武装配置，还能够选择想要化身的恶魔种类。可惜的是，这一次只开放了搭载火箭炮的 Revenant。 不过想要变身成火力强大的恶魔也没有这么容易哦。场地中会随机出现5芒星道具，只有拿到它的人才能够变身，所以只要它一出现，常常周围就会有一堆玩家们在争夺呢。毁灭战士4的多人连线测试玩起来毫无冷场，不晓得单人剧情模式的表现又是如何呢？就让我们一起期待下个月游戏的正式推出吧。与 HTC Vive 同步推出的首发游戏之一 Audio Shield 是一款有着崭新玩法的音乐节奏游戏。在虚拟实境的世界里，玩家左右手上的控制器将会分别化为蓝色与橘色的巨大盾牌，同样的也会有蓝色与橘色的球体随着乐曲节拍不断的由前方与上方飞来，咱们要用手上相同颜色的盾牌来阻挡。这些球体有单颗的，也有条状的，甚至有需要双手同时防御的紫色球体，考验着玩家们的反应力与节奏感哦。除了你电脑中的每一首乐曲都能够透过最新的解析系统来形成关卡之外， Audio Shield 也支援 SoundCloud
的线上串流功能，让大家玩到最夯最流行的音乐，并且和全世界的玩家一起在线上排行榜拼个高下哦。从推出至今，一直都是 PS 系主机的招牌动作游戏之一的拉杰特与克拉克系列，这次将经典重置，以全新面貌登陆 PS4 喽。拉杰特与克拉克是以2002年 PS2 的初代作品为基底，全面重置之后的新作，在 PS4 的华丽画面中，与银河英雄拉杰特和他的机器人伙伴克拉克一起迎战邪恶的德瑞克主席，拯救索拉纳银河系。但既然是重置不是复刻，当然不只是画质提升咯。采用新操作系统，增加克拉克玩法和空战等要素之后，玩起来更有趣了。例如在拉杰特进入不了的通风口，派出克拉克潜入，体验与拉杰特不同玩法的解谜战斗。当然全新的关卡任务、头目战和各式武器也没有少哦，像是能够把敌人轰成八 bit 形态的像素枪、杀人机器人祖康先生，以及最受玩家喜爱的热舞球，都将出现在游戏当中。玩家将能够交互利用这些武器来攻略关卡，绝对会让老玩家有耳目一新的感觉。而本作另外一个大特色，当然就是那精致的过场动画咯。为了配合即将推出的动画电影，本作收录了全长超过一个小时的动画桥段，其中甚至有部分是电影版的画面呢。如果想要抢先一睹这高品质的动画作品，不妨就先来玩玩拉杰特与克拉克吧。如果你喜欢《疯狂麦斯》中那些世纪末风格的疯狂改装车，那么你一定要来试试这款由战争雷霆开发商所研发的最新作品《车站交锋》。在《车站交锋》中，玩家可以驾驶着自己的改装卡车，在沙漠和废墟间彼此对战，而游戏的目的就是全灭对方的车辆，或是占领他们的据点。游戏内建了部位损伤系统，你可以透过射击击毁对方的轮胎或炮台，瘫痪对方的火力，甚至利用冲撞或近战武器直接破坏装甲。看着对手的装甲被你逐渐剥去，是不是有种莫名的快感呢？既然允许玩家攻击车辆的任何组件，想当然游戏也有丰富的自定义系统咯。借由战斗中掉落等管道，玩家可以自由组装数百种不同部位的零件和武器，而且只要你有办法创造出合适的接点和动力，你的车子就拥有无限的组装可能。不论是想当一台挂满炮管的圣诞树小卡，或是近战超强的电锯怪兽，都没有问题哦。除此之外，游戏也允许玩家彼此交易零件，让玩家可以交易自己制作的零件，替换耐久度归零的装备。车站交锋目前仍然在封闭测试中，有兴趣的玩家们不妨多留意游戏的后续消息哦。你玩过风格特殊的网页游戏 Samurost 吗？经过多年之后，它也推出最新的系列作咯。 Samurost 3维持着系列一贯以来的超现实画风，虽然是个解谜游戏，但是玩法简单又不失乐趣，只需要运用滑鼠指指点点，就能够解开各种谜题。我们所扮演的主角住在宇宙中一个像是变色龙头的小行星上面。有一天，天上掉下来了一个喇叭。说来神奇，这个喇叭居然能够听到万物的心声，而且只要吹奏它的话，还能够跟其他的生物沟通，并且从他们那里获得解谜的提示。之后更会发现，原来喇叭跟一头会破坏行星的怪物有关。为了宇宙的和平，主角只好出发将这只喇叭归回原位。这一路上会遇到许多阻碍，而我们就要弹奏天牛的触角，搓搓乌龟的龟壳，或是跟孤狼玩玩会自己说故事的卡片，来解开各种像童话一般天马行空的谜题。要是不发挥点想象力，想要一一通过的话，可没那么简单哦。不过要是真的卡关的话，也可以翻翻内建的攻略笔记，让玩家们轻松享受游戏的乐趣，你说是不是很贴心呢？说
起呢人气偶像养成游戏偶像大师的诞生呢，可以说是呢深受十多年前早安少女组的影响。当年呢脑筋动得很快的 Namco 呢，就把这点子呢移到游戏当中，才创造出呢广受欢迎的作品。不过在上周的时候呢，万代南梦宫呢宣布偶像大师呢要从呢虚拟反攻回呢现实当中哦，要改编成连续剧。由韩国拍摄的偶像大师 K2 呢预计在5月选角，并开放呢全球的粉丝呢一起来挑选成员哦。到底呢这个偶像剧会拍成什么样子，那我们一起拭目以待吧。我们看本周的攻略报告。不仅有阴险的关卡、难缠的敌人跟头目，还有更加邪恶的线上玩家会入侵你的游戏世界。以高难度著称的动作游戏大作《黑暗灵魂3》在上周正式亮相，不知道玩家们是不是仍然在苦战中呢？继之前的单人内容介绍之后，本周电玩风就要带大家来深入本作的另外一大魅力——连线要素喽。《黑暗灵魂3》延续了系列必备的连线传统，让你过不了难关时，能够召唤同伴前来自己的游戏世界中助拳。不管是攻略关卡还是挑战头目，只要玩家自己是带有渔火，也就是星王状态，就能够看到地板上出现的召唤记号。这些都是热心玩家留下的记号，触碰记号的话就能够召唤他们前来帮忙。不过要小心的是，在这个状态下同时也表示觊觎玩家们身上余烬的线上高手也会随时入侵你的世界，伺机宰掉你哦。三代的连线模式多了许多有趣的新要素，像是这一次就有多达6种不同颜色的灵体，将会透过连线进入玩家世界展开战斗。依照与游戏中的 NPC 缔结不同的誓约，或是使用不同的道具，玩家们就能够化身成不同颜色的灵体。像是以往系列中就有透过白标记蜡石留言召唤的白灵、正义的太阳战士黄灵，被入侵时以情之守护者或暗月之剑誓约主动前来帮忙的蓝灵，都算是玩家的友邦，可以帮你度过难关。召唤同伴一起过关，虽然感觉比较简单，不过关卡中的敌人可是会变强的哦。至于敌对的灵体，由于过去相同，目标是入侵他人世界，杀害主机端玩家的红灵。踏进特定区域，就会受到誓约召唤，依约前来守护领地，打倒闯入者的蓝红灵。这一代更新增了一种发狂的紫灵，累积者誓约，没有敌我之分，将所有玩家都当成是敌人。一般状况下，你可以召唤2个帮手玩家来协助你过关。如果还是觉得有点难，那么使用特殊道具干缩手指之后，就能够多招一名帮手前来。但是相对的，入侵者名额也会多开放一个。运气不好啊，就会变成6个玩家在场中 PVP 的超级大混战，精彩程度可不输给纯对战游戏呢。电玩风也在这边跟玩家们分享一些连线的小技巧。当玩家们发现自己被入侵时，切记要保持冷静，这时最好火速回到最近的萤火旁，看有没有其他能够召唤的黄灵、白灵，利用人数的优势对抗入侵者，不要再冒险深入关卡，以免陷入同时被敌人与小怪包围的窘境。或是选择使用特殊道具聚人数的种子，让关卡中的小怪转而攻击入侵的暗灵，替自己争取一点战斗的优势哦。至于处在人数劣势的入侵方玩家又该怎么办呢？由于在一般的状况之下，入侵方玩家不会遭到小怪攻击，所以该怎么拉怪攻击主机端玩家，或是引诱对方踏入难缠敌人的包围之中，就是最重要的诀窍咯。所以说别以为红灵一个人就好欺负，上把大螃蟹就决定是你啦。提醒玩家们，记得在连线时眼观四面，耳听八方，才能够成为制霸这代黑暗灵魂的火之继承者哦。
除了本周的节目之外呢，还有手机游戏，还有呢精彩的幕后花絮哦。另外呢，如果错过了上个礼拜的 HTC Vive 介绍，还有呢直播的人的话，记得呢要点选旁边的链接，你就可以看到喽。喜欢我们的节目的话呢，记得要订阅我们的频道哦。巴哈姆特电玩风，我们下周见喽，拜拜。